今天给大家唠唠神将教啊。我之前有几期视频啊，一直在那里呜呜喳喳的说神将教怎么怎么的，神将教多么多么厉害，结果很多朋友啊他不知道这个梗。确实我大神将教在现在这个时代也没什么地位了啊，时代变了啊，现在是大宝大鬼的时代，我神将教算什么牛马呀，所以我还蛮难过的。当然难过归难过，这个威严不能丢啊，所以我今天就给大家简短的普及一下神将教。首先这个神将教啊，是由人称坤姐的三国杀著名解说张坤创立的，目的就是挑选一些有信仰有人气有魅力的武将组成一个小团体。对，必须符合这三点啊，就你光无脑强不行，你必须要有信仰。然后选出来这些武将呢，就来供玩家们消遣娱乐啊，这在当年真的是风靡一时啊。其中神将教中的教主就是我们的大陆神，陆神我就不多说了啊，一个人就是一整副排队，拿起 AK 就咔咔往你脸上甩杀，无论多么阴间多么劣势的局，只要我们陆神还在场，那就有翻盘的希望。神将教教主舍他其谁，之后二把手就是我们的大春哥了，和陆神一样，春哥伤势这个技能也是一个操纵排堆的信仰技，而且我还有专克卖血浆的技能绝情，直接就体力流失啊，你也卖不出来技能。唯一有一点就是春哥不能随时随地开启信仰模式启动排堆，还要卖血啊，这一点就稍逊我们大陆神了，所以屈居第二。第三把交椅就是我们的最强拆迁流马谡马参军了，参军的这两个技能都是降维打击的，一个是大心战，直接无损心战三无中裸过六张牌，这在当年可谓是最强过牌技了。还有就是二技能挥泪，这个技能你可不能小觑，你只要敢杀死我，你就弃掉所有牌，你弃掉所有牌你就心态爆炸了。第四把交椅就是我们的完美防御神将，这个也不多说了，托管都能直接进单挑的武将，玩游戏根本就不需要自己出手，往那一杵就已经稳了。对，剩下的都是这个神将弟子了。对，孙枣当时还只是一个小弟子啊，还没有崭露头角，然后下面就是八神了。对，明明是八神啊，不知道有些朋友为什么要把周泰、公孙瓒、曹仁这些神将黑成八废，这没有道理的呀，这明明那么强的你们非要黑他们，那就说不过去了。 OK， 这是神将教，虽然都已经是时代的眼泪了，但是这个信仰永远是可以传承下去的。